车进山，转速122转。宇航飞弹发射到全焦动秒。我们在宣传，跟表演、跟训练、跟操演之间的平衡应该抓在哪里？我们希望我们的国军可以更好。那也正是因为这样子，我觉得我们需要好好的面对我们可以检讨的地方。那就是第一，我们希望我们的国军可以更好。第二，我们都非常珍惜我们全体军人的付出，每个人的牺牲，每个人的生命。那第三，我们也希望有更充足、更充裕的资源，不管是人力还是训练，还是我们个人的装备，让我们可以更好的去完成我们每个人的任务，那就是顾好这个家。那所以我希望，今天大家记得这个是最重要的一点。那过去20年，我们看到台湾跟中国的军事平衡发生了很大的变化。我们也希望可以好好的来谈，那台湾的整体的这个防御的战略应该长什么样子？社会大众知不知道每一个单位的角色、每一个单位的任务、每一个单位的位置应该是什么？我觉得这个我希望我们可以理性冷静的来谈了。大部分每一个人都曾经在那个基层单位，接受上级的工作、上级的指示、上级的任务。那我们每一个人也二话不说，努力的操演。尽我们所能去完成那个任务，那这个心情我们每个人都了解的。那也正是因为这样子，我觉得我们需要好好的面对我们可以检讨的地方。原因是我们重视、我们爱护我们的军人，每一个人的时间、每一个人的付出。宣传、跟练习、跟训练，中间是要有一定的平衡了。那我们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讨论的是，我们在宣传、跟表演、跟训练、跟操演之间的平衡应该抓在哪里？我们的资源分配，比重应该是多少？我觉得这是大家应该要有的一个讨论。我也希望我们今天，的发言可以促进社会对这个议题、这个重要的议题的一些讨论跟，更重要的是对我们国防政策的改善。